年轻人吧，自私不生孩子，顾自己吧，躺平。谁他妈也老躺着呀？老躺他妈也晕，养个孩子也挺好玩的。对，他现在玩不起，真是。他们这三点他不成，为什么我急？老在这说，高手在民间。马哥，这是为什么事儿又着急了呢？百姓评说当今事儿，朋友们好，我是北京妙姐。这期视频，天坛马哥说说年轻人为什么不结婚不生子的话题。这不结婚的三点原因是什么呢？最后啊，马哥支了一招，相信年轻人和老年人都会支持的。来，请您点赞关注，一起听听吧。哎，紫金针好，二位姐姐好。徐哥什么时候到的？来我就到了。马哥再说说这个年轻人的事儿。年轻人什么事儿？年轻人就一个事儿啊，年轻人就是缺钱。这年轻人也都是起码十八九的，二郎当岁的，三十一里的，就说四十一里的，都是独生子。虽然那时候穷，不富裕，对，我们就是让孩子上学，上好的学校，拿上考上大学，拿好文凭，找好工作，先成家再立业，生子。可是到了现在啊，目前咱们国家前头两年就出来这个什么，老人越来越多，年轻人越来越少。对，尤其这年轻人现在结婚率也不高，结婚率不高就促使一个生子，那肯定是少啊，真是，是不是？你们连结婚都没结成，对，你怎么生子啊？所以现在这个是个问题，尤其咱们在2016年的时候就放开二胎了。放开二胎以后，这享用度啊，但是还是人有钱的人，人家庭环境好的，对，人家有生的。紧接着三胎放开了，哎，人家这还是有钱的人，人家还是接着生，是不是？但是生了也有累的时候啊，我看还没有生四个五个的。其实你现在生四个五个，可能也没人管你。紧接着现在政府就号召啊，这个年轻人生孩子，这怎么着怎么着的。嚷嚷半天以后，他们其实都明白。这年轻人为什么不结婚，为什么不生子，其实谁都揣着明白。老太这个装糊涂，真是，那时候早不就说了吗？年轻人为什么不生孩子不结婚，不就说的眼摆在眼前的就这三座大山吗？对，房子、医疗、教育，咱教育都包括了，还基本上也包括托儿所吧，是不是？你把这个事儿，哪个事儿你落实点，落实到书面上写点条文，真的假的，这不就有人就想一想这个吗？对，弄了半天什么条文也没出来，就是老师长，年轻人吧自私吧，不生孩子吧，顾自己吧，躺平吧，谁他妈也老躺着，老躺他妈也晕，是不是啊？谁不愿意出去打拼去，是不是？挣了钱成家立业，玩的旅游，养个孩子也挺好玩的，对，是不是？对，他现在玩不起，真是。他们这三点他不成，他才不要孩子。但是你说，没人给石牌牌给点政策，哎，这不前两咱说过吗？是四川是哪儿出来一个什么政策，未婚都可以生子。对，他出来那么一个招，嘿，你说他妈，你说我那天我也表扬他了，你说他是损，你说他是好，真是。你说我不结婚俩生孩子，这孩子给上户口，这么促使人口增长，真是。你这个是到孩子是生出来了，我说了好多好多好多弊病，能不能咱们他妈的就都他妈近亲了都？这是不负责任，这是不负责任，这是纯粹是他妈的，这是起哄架秧子的，谁出的主意就是起哄架秧子的，他不嫌这社会乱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就现在就说，这年轻人不结婚不生孩子，实是拍拍的出来点政策，在这里呢，马哥呢，你我说对对说不对的，你们自己分析去，对不对？那天我在网上看了，又不是咱们说，咱中国的。就是闲置的房是不闲置的房，我也不知道是，都有六一栋，对，是不是？六一栋可不是六一套，没错，这一栋也要有一百套，也有一栋，有三套的也叫一栋，没错，总体它有六一栋，说够三十多亿人住的。所以说，掌门以后，现在年轻人，只要你领了结婚证，你确实了解你没有房，家里也没有房，咱这个比得落实了，你确实没房，妈就得分你一套公租房，而且还有一个5年之内。你要是不生孩子，这个公租房你还是老这么公租的。你要是5年之内你生了孩子以后，这公租房你再添点钱就能卖给你。嘿，这政策好，是不是那道理？对，它有个奔头，这叫我就说这也许我不成立，成立就说那意思，你得掌柜的，你得出点条文，真正八板的。其实
落在他头上了，得到实惠了。没错，差在什么？现在老性板表达，有咱们下回给这孕妇生孩子，怀孕以后在家歇着，产假给他100天，你给他们他10000天，他没钱也不行。真是，老弄这样，弄这个擦边球，打这毛皮蹭痒的事儿，就是没有实事。你说点实际的，对，是不是？你对这个年轻人有什么照顾？对不对？你生下来孩子以后，入托到底怎么着？你上学怎么着？你写在条文上，你不说当时这么一说就随便了。对，你得具体这些人坐在一块儿，你得研究出个几十年的大计来。这不咱们这还有百年规划呢吗？是什么？你得有个规划。你把这东西落实了以后，而且这个事儿你还得赶紧解决。你不赶紧解决，现在还能生的，也就是80后的可能还能凑合生。对，80后的43了，你要打80的，是不是？80后的43了，要80年生的。对呀、啊，你再往后点，你这个再错个3年5年的，这他妈都不了了，就生不了了。这层就断了，又断一茬。你说你是怎么呢？你既然你提出来了，你就着重组织一些人去谋划这个事儿，去研究这个事儿，别老在这儿就是老聊。一说聊啊，现在这今年老有统计的，今年又比去年又他妈的降低了多少这生育率。你统计它干什么用啊？你统计统计它就上去了，你没有实际的这个措施。对，这年纪现在我看这不用怎么着，这房价说有的地儿松动了，有的不松动，我看他们也没松动，我看还是那劲儿。医疗改革说是改了，我看他妈有人说了，越他妈看越贵，也不怎么回事。对，你说是不是这道理？所以有些事儿就是老是在这儿喊。你干什么？得干实事儿。曾经马哥急的啊，为什么我急？老在这说，我刚才说就是揣着明白装糊涂。哎，他都知道你为什么生不了，谁他妈不爱生啊？啊，谁不爱生啊？现在急的大人说那时候老家哎有俩子儿了，还鼓动孩子生，为什么？我给你填。对，现在大人也不鼓动了，大老子也没钱了。因为我要挣500万，我兜里有欠子儿500万，在这摇着，我再让他生个老二。对，是不是？我有这底气。现在有的这老狗子又病又歪的，吃药都不够这钱，他还劝儿子生孩子，他你不怕他拽你？生孩子你给我看，就你俩身体你看得了吗？所以那俩也这一天上是，尤其这几年的疫情，对，不是他妈丢了工作的，就是他妈丢了买卖的，要不就是他妈在上岁数了，你知道吗？他那不躺平，他不躺平算想得开，他他妈没跳癌就不错。我跟你说，你也别为这事着急。我不着急。我跟你说啊，政府已经说了，这坐在办公室永远都是问题，走下去都是解决的办法。高手在民间，可以。让他走下去。看过这期视频，您有何感触呢？您觉得马哥说的在理吗？欢迎您留言一起交流。我是北京妙姐，咱们下期再见。